俗语讲了好。哇，安尼吼，安尼对恁足歹势安尼。哎呦妈，你讲你看大家也无碰伊头，恁在坐坐呢。我知影你又无经费嘛，家己的所在无紧啦，莫客气。这每一例吼，闹拢像讲你这尔好，这志刚啊，来甲里长搭骹手的，这例安就足透动的啊。对吧？哦，你领导了好啦。哎呀，做志刚啊，咱这例安尼吼，全国知名都诚好咧。是啊，像唔知咱大片那个什么力啊？大霹雳啦，大霹雳啊！大队都唔知哎。顶个月啊，嘿，总统府甲调去哎呦，颁奖啦，你丢你是得什么奖哈？优秀的迄个基层干部。对啦，我你要歌星啊啦！无啦，你丢我们的新起的是什么哈？迄个选，迄个选，嘿，算的呀。爱算的哦。我认为若要选啲什么员呐，什么委员，再拜托你啦。啊，后面啊，这真久无看，倒点，哇！啊，什么代志叫欢喜啊？红绿灯，来，你笑啥话呀？笑啥？你出来接啦。好，欢喜啦哈。哦，欢喜啊！看你，搁较继续啊！啊，手两手啊，还两个啊。昨个带囡仔去动物园啊。啊，去动物园就去动物园，啊，你笑到安尼是？对啊，想那呀。有一只狗就胜利的。哎，安尼讲个不了行。安尼你我若狗吼，你原关在隔壁啊。一只是猩猩，一只是狗。对不对？差不多嘛，你是咧。啊，你无讲你迄算老狗啊？你讲老狗嘛？哎呀，你这爱讲是老兵啊，今仔到底是安那啦？哎呦，有所不敌啦，都。你讲我就知啊。阮春娇啊吼，叫无去啦，昨规暝拢无转来啦。春娇，春娇，唔少咧，我记恁某是红娇啊，你是红娇离婚了，佮娶一个春娇叫无去安尼。无啦，莫我白讲啦，要离几届啦？我无离婚啦。你要离几届？春娇啊是阮兜迄只狗，春娇，贵宾狗，我昨规暝拢无转来，哇，走无去。拜托者，红娇啊是恁兜的狗，春娇不是红娇是阮某，春娇是阮兜迄只狗，贵宾你好安尼你就做歹分的啊。对啊。你甲好做乌龟跳有无？春娇红娇画股巧，春娇红娇画股巧，无甲好。安尼我会愈乱你嘛，我会叫唔对伊啦，拜托者啦。来，我讲吼，你写一个牌啊吼，啊挂着恁红娇啊吼。春娇嘛，春娇啊啦，红椒是某啊，春娇是。我感觉你真是，你是小可破油啊！春娇啊，我搁讲一届，讲三届你就出事啊！太严重。春娇啊，恁某是红娇，你即摆要找春娇嘛？对，安尼你甲写起安尼吼。麻烦者。我电话吼，这0910哦0910 354 081，我这足好记啊，3不5时啊，剩恁爸一个啦。354-081 354 081嘛。全国拢知影是这是郭子乾的电话。真的啊？哎呀，郭子乾跟我这狗有关系哦。也无惊知啊吼。来，你有啥话？安尼，你这摕嚟吼，等于挂到恁挂到恁春娇，伊若等啊，挂到伊阿妈滚。以后伊若安尼四界做，安尼就袂去了吼。你另外是讲，阮兜迄只狗，迄一猪仔行，啊，你从这地看棒足大地，安尼掉咧。拖不要紧啊。安尼哦。下骹用我抽啊，就袂垃圾啊嘛。感谢啦，后届我一定搁转互你。我你选啥我转啥？好啦，卖烦恼啦吼。我一定转互你啦。我转互你啦。有赢才过来哦。好啦，无赢啦。太讲无赢。连名咱给他倒吹。对，好不好？好。我来烦恼。有啦。你丢咩啊？你先哦，啦，做干咧。电话。我是你传话呢？大代志，我要跟你讲一件大代志。你是安怎啦？用着哦。哎，我老欠笑啦，欠笑，迄马国比迄毋是我啦，我欠笑啦，毋是啦，不是啦。啊，无是找安怎？
我要甲你讲一个天大的好消息，好代志哦，代志哦，我要买新车。买新我车。要买新车，我今仔看一台新车，哇，水你知无？你买新车，我这咪车行啊！你要找我买车？啊，唔是啦，我唔是要找你买车啦，我是讲哦，这个好消息报你长，你知影啦。哦，啦，我要买新你车啦。车是顶个月打买呢？迄台细台的，我想讲买一台较大台的啦，嘿，大台。掉乐透的哦，这车是哟，笑到我真的看哦。无啦，无中乐透啦，啊，毋过差不多啦，差不多啦。我跟你讲，我昨对发票吼，中200万。好可能。真实的啦，我甲你对着，我嘛胃啊，顶下变乱，真实的啦。你也看，你也看。等，会中200万无简单的。真正是无简单，我掉200块，真难啊，200就万。困难啊你若中。200万，你想要创？我应该是做好代志，做功力，做功德啦。这款拢我袂讲的，做功德，有可能。安尼较有机会掉啦。你若中200万，你我若掉200万吼，咱这这吼换新的，啊，继续来这做志工。是。哦，你讲我认真。真正有孙哦。哎，我若有200万，我要找阮囝、阮大家、阮翁，啊，搁阮爸爸妈妈去游山玩水。啊，搁即摆，你2000万才有够。啊，我是讲真的，大家做伙出去耍嘛。安尼也中200万呢。我若着200万吼，我这钱吼拢赞助互咱里长去选立委啦。一定的啦，一定的。多谢。哇！哇呀！啊，你中200万，迄张发票嘛，叫我看嘛。发票，放伫落地下内底。啊，想好，你迄想好。我了解你小叮当哦，有影呢，你看。真正这后尾拢共款200万。后尾有无？等，真正是200万。今年几年？今年109年，2009年对。对对。今年109年啦。 7年嘛，7年啦。你看嘛，嘿，你108呢？ 108。啊，旧你这年旧年发票，这旧年哦，你发票坑一年才来对着，你是要甲冒骗的呢？过一年安尼袂当领一咯，你家己领看嘛呀？ 200万呢？哎，过去啊，迄无算啊啦。啊，你有笔无？我甲改。你还我你。啊，你车订落未啊？啊未啦，去看车尔，啊未订的。哦，你加塞，你这若订落去哦，你就想下嘛，一张发票坑一年才摕出来对，可是欢喜走，才讲啊，我要来换车，你这真正是吼，牵低高入调。到第二句俗语，车了。 你讲你中200万嘛？吼，你200万，你讲你要迄个做好事嘛？吼，你讲200万，你要大家拢做选立规家要选立委，哇，对啊，你200万，你有发票借我看嘛？我可能在底下来睇，我记住。还卖个计啊，规地摕出来都。做大张，做大张。有影呢， 200万呢？后尾拢赶快，怪呢。后尾拢赶快。今年几年啊？今年109年，哎，2020。 今年109年，是，你发票108年， 108年，这旧年的代志。你准备啊无？甲你借一支笔，我来改一下。我无笔，你无笔啦？你车订落未？啊未啦，啊未订去看呢。好加载，你哪你是喊过啊？你一坑一年发票，你怎么对着？你无效啊，对嘛？啊，你安尼创啊，欢喜再来个叫我要来换车，你去换老钱，我随在你，我对你共势。姓白哦。哎，你这款来真正是吼，牵低高探向，来拍破过咧。哇！拄啊，迄两句俗语，到底对一句较对？第一句叫做牵低高入调。 迄个低调、无调迄调啦吼。第二句叫做牵低高探向，拄爱即个情形，明明发票咧过期啊，家己要看清楚，欢喜讲伊中200万走来讲，我结果是无法度来，因为第一句牵低高一条调请举手。后面的你两个我过。因三个讲，高雄的哦，咱高雄的，高雄的拢叫牵低高入调。对嘛，就简单的嘛。是安尼啊，是安尼想。啊，牵低高嘛，啊牵低高，低高爱等于倒入调内底嘛。
低调内底嘛，等于低调。稳调的啊，对，内底内底啊，内底拢是机会啦。对啦是，啊，听无啥有？那就简单了呀。你讲了真清楚，阮听了真恁三位是经牵猪哥探听，探听。这应该你较内行。牵猪哥探听这意思来讲吼，你牵猪哥嘛，啊，但是你都伫边仔看尔嘛，吼，啊，所以讲探听安尼啦，加欢喜的，加欢喜的尔啦，加欢喜的尔咯，安尼你啦。看迄绿岛的真正无共款。我入岛的。来，咱请老师解答好。第一句吼，牵猪哥立条，牵猪哥是以早一种行业。啊，若要拍种的时阵吼，啊，人个猪哥一赶遮到遐去，啊，头家爱好啊共防台。啊，若牵家到遮，猪公入去，甲猪母伫遐拍种，我的任务已经完成啊。啊，到底会生袂生，要生几只，拢甲我无地带。所以亲像讲啊，每个人吼保一房，无保一世人。所以来到遮若牵猪哥立条，代志就到遮为止，尽量甲我无地带。啊，若牵猪哥探听，牵猪哥伫遐，猪公猪母伫遐做爱做的代志，啊，伫遐看。哎呦，人咧爽，伊嘛伫遐探爽尔。啊，其实吼，就亲像啊，看有食无简单嘅，亲像不做庆油烟啊。啊，人伫遐咧欢喜过日子，啊，你家己遐痛，其实吼，甲伊无地带啦。啊，像这利用去年的发票咧对今年号码，这真正是咧讲痛的啦。所以正确答案应该是牵猪哥探听。绿岛的果然厉害。哎呦，安尼了解啊吼。高雄爱加油啊！加油！高雄个绿岛的最小吼，来拍拍鼓励。